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到 KS 看股。今天是4月24号，星期一，然后今天没有做工啦，因为哈利来亚，然后说首先要还是要祝大家哦，Selamat Hari Raya，你们全部如果回甘榜了的，要出来 KL，大家小心了，驾车咯，应该会蛮 jam 的了，应该会蛮 jam 了，最重要要什么了啊？要放松一点啊，放松一点，enjoy 一点，然后驾车慢慢驾了，OK。首先看看免就什么啊？今天有一个大新闻，也算是一个大新闻了。我看到一个了，一个这个文章了，50 company with buy call，这个50个马股啊，是最多 buy call 的在不上现在了啊。所以我们要进去研究一下，我们哪20个最多 buy call 的，我们去研究一下啊。首先看看免就什么明显啊，看看图，看看有没有机会啊。给看个免救声明，我们等下再谈。请注意，本人并非专业交易员或顾问，分享个人的交易过程仅为娱乐目的。本视频中包含的任何意见、报道、研究、分析、价格或其他信息均为个人观点，并非投资建议。对于因采用视频中的信息直接或间接导致财产或资产的任何损失，本人将不负担任何责任。外汇、指数、股票、期货、商品、能源、贵金属等交易具有高风险，请您投资前妥善研究评估，并请根据您的交易需求寻求专业财务顾问的建议。OK，所以今天我们要看就是这个OK。这个文章啊，今天的文章啊，4月24号了啊，他讲这个，他有list 出来啊，50个最多 buy call 的了啊，我们看看到这边就是这边了，我们 zoom 进去看看啊，OK，我们有 IHS 有21个 buy call 啊，两个 hold 一个没有卖，我们 Telecom 20个 buy call 一个 hold 两个卖哦。苏格穆达哦，有18个 buy call，一个 hold 一个买，所以我们一个一个进去看啊，我们看20个了，50个我今天讲不完了啊，我们看20个，OK，第一个就 IHS 20个，21个 buy call，两个 hold 一个卖，哎，我们进去看 healthcare IHS 啊，IHS 最多的，OK，我们看看 IHS，OK，IHS 现在在5.7，OK，IHS 在一个下跌哦，下跌的这个模式啊，其实它是。这样子的模式啊，一个下跌的通道啊，下跌的通道呀，一个下跌通道。说等它突破通道，OK，然后呢，如果它能突破6.17呢，它是有机会啦。说你看很多啊，很多 buy call 很多目标啦，6.97.0、7.7啊，甚至7.7都有了啊，就是5225啊。哎，现在还在下跌通道，下跌趋势，我们不要玩它，先等它突破，做了更高的高6.17，突破6.17，我们再去看的啊。这个是最多 buy call 的啊，最多 buy call 很夸张啊，最多 buy call 的。问题这个长期啊，长期，放个 alarm 去，OK，5225，OK，长期啊有。OK，第二个最多 buy call，Telecom 20个 buy call，一个 hold，两个卖。看看 Telecom，OK，我们看看 Telecom 啊，Telecom 不好了，做了更低的低，哦，更低的高，暂时它在一个下跌的趋势，哦，它在一个下跌趋势，你看那里，哎呀，这个哦，它做了一个更低的低，把还没有做，你还没有继续再做更低的低，再做这个低点，可能它会在4.65这边做一个双底，再反弹突破有机会。所以你看很多目标，哦，高的有7.9毛半了，啊，现在是4.9啊，OK，现在是4.9啊，是有机会。OK，这个呢你要等啊，可能还没跌完，这几等它可能继续再跌，这个暂时还，因为它刚刚跌破不了，哦，它刚刚跌破。刚刚跌破这个趋势线，可能它还会继续下跌。我们等它有反弹模式先，我们才去啊，才去玩的啊。这个啊，暂时还不可以。甘木达太高了，甘木达18个 buy call，一个卖，一个 hold 一个卖，sorry。给我们看甘木达，我们追了它几轮了啦，我也不要再追了啦，太夸张了啊。哦，我们从这边开始追，要从这边开始追几次了啦，哦，不要再玩了啦，有点高了，对我来讲啦，5938，你看大部分目标都到了啦，还有一个红量边还没有到不了啦，红量边呢本来都到了的，它怎么样啊？
他把他的目标啊升高了，所以呢就期待这样高，暂时还有机会还有了吧，我是不会挽留了啊。好，一个上升趋势我追了两三次，我是不会再去追了啦。你要追你有十次咩？啊，OK， 我们追到都套利了几次了，还要去追啊？不要了啊！肯定你可以啦，如果你要是吧，我是不会追了啊，可能还可以去了吧，我是不会追了啊。跟定啊，跟定是很多卖过，我们知道的银顶啊，银顶是很多卖过，你知道，嗯。银顶呢，很多这专家讲银顶它的前景会比跟真定某一些好一点呐、啊，我也觉得了啊，因为它的空间啊，它的目标空间大一点，我觉得3182，它在这边横盘收，暂时呢，如果你进了可以收啊，收这个呢，它有机会去哦，很多你看最高的目标有7.25了，现在是4.6万了啊，还有机会的啊，还有机会啊，最重要呢，它又突破这个5.19，它突破这个5.19呢就比较好啊。啊、突破1.59，因为他已经突破了这些阻力，这个很大的阻力啊，他应该要来上来这些目标了啊，这是长期就有机会啊，所以我们看哦 ，IHS 有机会等它跌 ，Silicon 等它跌有机会，港木大我觉得有点高，我不会追，跟定有机会慢慢等啊，等待机会 ，CMB 有几多个？哇，15个 buy call， 6个 hold， 一个没有卖啊 ，OK，CMB， 看 CMB 啊。哦 ，CMB 正在下跌哦 ，OK， 哦，在下跌哦，1023，它突破了，它跌破了这个啊通道，看来它暂时要跌，等它跌，还要等它跌，跌到便宜再捞高，啊，等它有反弹模式，是不是？它有上周有7块钱了，啊，现在它是5.1了啊，可以问有7块钱的目标了哈，啊，这个要等它跌了先，啊 ，Public Bank。还有红龙饼，我们再看红龙饼，看 public bank 先啦 ，public bank 啊 ，OK，public bank 1295 public bank 又是继续在跌，等它跌到便宜，有反弹目标，我们有几多目标在这边啦，啊，看到吗？5.2都有，5.1、5.2了，啊，说它等它跌到越低越好啊，这个也是有机会的啊，长期都有机会等它跌，哦，等它跌，嗯，现在它有点高了啊，有点高啊，哦，有点高，你看，哦，它在一个高峰现在了哈。啊在一个高峰啊，等它跌。我说你不会看图，你才知道现在是高位还是低位，一看就知道了嘛。啊，你可以看图，你看这样子还不算高位啊，这些才是低位嘛，对吧？这些才是低位嘛，这边大支撑嘛，2.6嘛，是如果它有跌到2.6了，哇，这个你要笑了啊，因为这个是很大的支撑在这边啊，这边反弹其实在这边是高点了啊，因为你知道了啊，上一轮已经超了啊，银行啊，现在它开始跌 ，OK， 等它继续跌，然后跌得越低越好啊 ，OK， 这个还有长期有机会，这个等啊，跟还有跟定马来西亚，哎呀，跟定马来西亚也是有啊，有很多外扣，我们看啊 ，JM。C75 呢，它的buy call有很多了哈，很多目标在 4.0、4.1 哦，是现在在2点多啊，有机会了啊，等它突破先，现在它做了一个三角形这边啊 ，OK， 做了一个三角形，这些你要观察了 ，OK， 突破2.79 ，OK， 应该有机会慢慢上啊，这个也是有机会，我们慢慢的看长远哦 ，OK， 跟定我们去。马信啊哈，马信啊，记得马信，我又跟你讲了的，我马信呢，我有用我的自动盈利啊，自动盈利不要忘记，现在是16188了啦，不是999了，不好意思啊，给你没有，就是讲不要犹豫机会来，不要犹豫将来买股这样啊，你有功夫了，你看到机会来，你不要一直犹豫了，敢不敢 ，OK， 你尽量你看到现在模式有 ，OK，RSI 有。Smart MCDX 动力有什么都有，你还不进，你等什么啊？对嘛啊 ？OK， 秘密价值投资 ，OK， 我们有看到啊，马信我有讲了，马信你要看长期了，秘密价值投资谈长期了，我跟你讲了啊，一年、3年、5年、10年都有些都可以了，你要玩 ，OK， 马信，如果你有进我的课程，你是看得到 ，OK， 马信啊。
啊，马上是到了一个低点啊，怎么样看那个低点的、啊、关你要进那个课程，我才可以跟你分享。我这边我找不到，我会跟你分享啊，没有讲哦，你有上课程的，我只是跟你分享哦，其他的人没有。我是做 YouTube 是免费的先啊，我在练功，我顺便啊做买 video 啊，一次过啊，说每天我练功又可以做 video 啊，又可以分享。然后呢，本来我是没有做课程的，课程里面很多朋友留言，一直叫我做课程，做课程就做课程啊，因为比较容易明白，只是看图，只是看这个视频，我没有一步一步去解释比较难，所以我又花了2年做那个课程出来，真的不简单啊，然后又放上网去，很多东西啦，要将一个课程，可以改为啊，可以在线用这个在线来网上来培训。做啊培训啊是不容易了啊，不容易了，很多东西要做了啊，然后我要 record video 这个那个蛮不简单的 啊自己要写稿，写完了又要做 video 啊，做 video 又要录了又要放上网去，然后又要做那 internet access， 要租那个 cloud 啊，然后谁可以看谁不可以看，很多东西啦啊，是花了2年的时间。可以，马信是一个低点，然后你看图简了，它就有图简啊，证明它这个低点它正在一个低点，正在要反弹啊啊。哦，现在要反弹，你看啊，马新啊啊啊 ，KF 有块二，红龙边有8.7啊，还有很多了啊，马新有几多个啊？13个包括啊，我们有全部13个放到完了，我们最终我们看到有几个就知道了啊，上面它是有机会了啊，给啊，说它是慢慢哦，它是你等啊，这个马新呢，上次呢，他玩那个时候他玩惨他了啊，说他啊。他炒了一轮，然后之后没有什么信心了啊，然后他就一直跌了啊，哦，一直跌，啊，他跌到一个低点哦，哦，如果再跌不用紧啊，如果你哦，如果他这边不是低点，他再跌，我们可以再加一点哦，就这个哦，啊，哦，是我们看到的低点哦，它不是最低点，它也差不多是差不多，通常我们看到 OK 自动盈利看到的 OK， 它。这个如果不是最低点，他做了这个模式，他不是最低点，他也是差不多到最低点了的，可能他跌多一次他就反弹了，很少会看到这个模式他再跌多两次，因为当我们看到他的模式，看到发现他在这个这么这个价钱了啊，如果他再跌他完蛋了啊啊，说通常呢，我们就捞到一个很低的低点了啊，说这个马逊也是在一个低点，然后我们用自动盈利这个啊秘密价值投资看到啊，除非他沉船，他不沉船，他必须他不是有机会反弹的啊，因为他已经跌到很便宜了。OK， 我们在这边捞一点突破哦，慢慢的加上去，这个是有机会哦。OK， 马逊是赚钱的啊，马逊啊。OK， 红亮兵啊 ，OK， 红亮兵。银行，OK， 洪亮 ，OK， 洪亮妹 ，OK， 洪亮妹51.19 ，OK， 51.89在横盘啊，我们等它突破20块，20.94，它突破20.94，很多目标在上面，甚至25块都有啊，25块都有，说这个呢还是有机会等它突破，现在它在横盘啊。这个也是有机会突破吧，这个不是老底啊，这个不是老底，马信是底啊，港摩大不是底啊，跟定上也是等它突破啊， Telecom IH 是等它也不是底，等它跌啊。OK， 3W 是 property 3W，前一三的位置冲到底反弹有机会，刚才目标有2.7块，哦，是有机会了啊，11.97啊，等它在这个冲到底反弹，慢慢要很久这个啊，这个它动力不大啊，它上一点就跌下来啊。阿玛达不密，阿玛达能源股，阿玛达是高点了啊，阿玛达哦目标也差不多，大部分目标啊这几个目标到了了哦，阿玛达有几多个包括啊，其实阿玛达有啊。啊，13个白扣了啊，很夸张啊，13个。OK， 把它已经是一个在一个高点了啊，我觉得那个油价如果没有再起的话，我觉得它也难去再高。啊，我们的这个趋势突破也到了目标了啊，看来它现在做了上顶，我觉得它要调下来了。嗯 ，RHB。
KRHB 啊，创造这个 5.53 冲不破啊，等它冲破它有机会来啊，甚至你看目标有7块钱都有啊，等它突破先啊，101066它暂时还没突破 RHB 啊，有机会啊。米氏 DIY 呢，那个 Credo 丢了它的啊，放完了它的股，它的这个股份了啊。 OK， 所以我们啊看一下这个米氏 DIY 呢，现在它就在跌，不用怕，米氏 DIY 呢它是赚钱的公司哦，它是赚钱哦。他是赚钱的啊 ，OK， 赚钱 ，OK， 然后他的收入也越来越多，所以他一直要开分行哦，所以看来呢，他前景是不错的哦，把现在 Credo 丢他的股啊，丢到越低越好啊，啊，所以丢到越低越好，我就等他跌，因为他赚钱，他能维持他赚钱公司，他跌到越低，他反弹了，你看这样的目标啊，哦。啊，1.75, 1.8, 2.1, 2.4, 2.48都有了啊！哦，所以他跌得越低耶，我越开心啊！不是他老板越开心，他老板不开心，我越开心啊！因为我要等他跌到底啊，再捞过他有反弹模式，我们去捞啊！这个应该长期他是有机会的啊！现在因为他冲得太高，然后他的业绩也不太好啊，那些大专家没有信心，把那大庄家没有信心哦，但他跌到便宜一块钱，哎，这庄家又不同了，哦，哇，很便宜，他讲可以是，当他们讲可以是，他们做模式出来 ，OK， 他们的行动我们在图看得到，哦，消息、tips 啊、新闻可能迟一点，哦，你等你听到你的耳朵是太迟了，图呢，他们一做东西你就看到了啊 ，OK， 我们等他做东西，啊，等他做模式，我们就啊这个等啊有机会啊，做 DIY。因为他是赚钱公司 ，UMW 我讲了很多次了啦啊 ，UMW 讲很多次啊 ，UMW 啊 ，UMW 突破了啊，现在啊突破了这个 3.85 啊 ，3.85 突破图间这边有一个反弹，昨天还是有机会去的，它跌了一轮，老板有 market 有撑它，突破了这个阻力，变了支撑，现在 3.85 撑它，它是有机会去啊，这个4588哦还是有机会去 ，OK 啊。以哪里科技股不多了啊，在这边二十个科技股呢，记得啊，以前啊以哪里还在继续跌啊，以哪里哦，三个底啊，他要冲上去，他有冲破了这个啊，他开始做的横盘了，他也没有继续再跌了啊，他开始做横盘啊，把他也没有突破，记得嘛，你科技股啊在这一段时间大跌的时候，在这段时间啊，上一年22年的时候啊，22年的时候啊，当科技股跌破的时候22年1月啊，一年前我有讲逃命啊，记得吗？我做那个视频叫讲逃命啊，我很记得的。我以前做那个手套的时候，我讲手套逃命的时候呢，因为我还不出名了啊，没有很多这个点阅者，也没有很多人看我的视频哦，所以也许很多人没有看到，说没有逃不及，所以这个呢。科技版啊，那时候我就比较啊，很多人看了啊，那时候就几千人看了，至少一晚上啊，几千个 view 了至少了啊。那时候我讲科技逃命啊，记得吗？啊，科技逃命啊，你去找我那个以前那个视频啊，逃命啊，那个我就在这边开始大跌的时候这边逃了，我也是逃完了。我说很多人看到啊，希望你们有逃，你们没有逃的，现在你们是很伤了啊。有很多朋友是没有逃到了，我知道啊，因为他们有讲为什么没有听啊，没有听我讲了讲，然后很多人留言上去了，为什么没有听 TS 讲啊 ？OK， 啊，都没有逃到 ，OK， 没有逃到变成以哪里现在呢？他可能还这个底撑不住，因为美国可能还会美国还会起息第一，啊，美国美联储还会起息第二，也许他们会维持高息到年尾。如果他维持到年尾，他起息维持到年尾 ，market 还会跌多一轮，很可能因为。那个美国会跌，那经济衰退，那个不重要，最重要就是它的这个就业报告不能太差，它就业报告太差呢 ，market 是会他们的这个表啊，怎么讲啊？他们的动作会很大，就是可能会丢到很够力了啊，给那个股，说可能它跌多一轮，等它跌到底，我们去捞过啊。你哪里跌到底啊？现在还不算一个低点啊。如果你有看我的纽学，我的自动盈利，你看到了啊，这个正在不算一个，暂时不算一个低点啊。怎么样看？怎么样找？
怎么找这个股啊？我们看低点哦 ，AX 啊 ，EG 啊，哦啊啊，所以啊啊这个啊 revenue 啊，哦啊还有不啊 Gtronic 啊，还有这个 Marsing 啊，就全部我们就是用这个自动盈利长期的这个秘密价值投资找到的，我找到我跟你分享，然后跟你分享，没有讲一定是上啊，好，我们找到了。这些股呢它在一个低点，好股在一个低点买 ，OK， 怎么样都好过你好股在高点买，对吗？对吗？逻辑嘛，啊，我讲的东西啊 ，OK， 你要在好股，你要在高点买，还是低点买啊？你港木大是好股了，你就港木大发展很多了啊，港木大，因为我讲港木大了，就哪一个例子来讲，你港木大啊，你要在现在它在啊、现在它在四块一。你要在四块钱买港股大，还是你要在两块二这边买啊？两块钱、两块半这边买啊？还是你要在这边买？你知道了啊？它是好股，不？你要知道那里是低点啊。OK， 啊，自动盈利有这个策略啊，可以分析，可以找出这些股啊啊，好股在低点啊，好股在低点啊。那、啊、讲到哪里去了 ？UNW 哪里？你那里还要跌啊、哦？可能还要跌啊、哦。OK， 挂浪浪波个蹦 ，OK， 中资股 ，OK 嘞 ，OK 在横盘，它现在它正在啊、怎么讲？正在守住一个低点啊，可能有机会啊 ，OK， 可能有机会啊 ，OK。他突破22.14有机会啊，他你看他的目标甚至上到来这边32块都有啊 ，OK 有12个 buy call， 你哪里有12个？这全部是12个了，十多个了啊 ，OK 我们看阿斯达也是有12个 buy call， 我们看看是阿斯达 ，OK 阿斯达长期我跟你讲啊，阿斯达我已经看到了，阿斯达是在一个低点来的 ，OK 在一个低点哦，在一个低点。OK， 阿夏达，你如果你要买，你要收这个电讯股，现在就是最好时间了啊！你看，你自己看一个图嘛，啊，你自己看啊，你自己看，哦、啊、，OK， 这边有一个低点哦、啊，然后呢，你看啦、啊，它下到来这边哦、啊，很久很久它没有跌过降低了 ，OK， 说这个是一个低点，是有机会哦、啊，长期它是有机会的啊。OK， 它也慢慢的上去了、啊、你如果长期，你也不要看这些了，这些小波动的这些哦，你站长期哦，你受不了的，它一两年看它能不能真的回到来这个银行这些目标，有可能的4.7，有可能的你收一两年有可能的啊，因为5G 的这些5G 才刚刚 launch 不了了啊，刚刚 launch 去了，说它还没有达到100%的这个盈利收入了啊，等这5G 达到很它的收入啊。哦、就是他的 system 他内部全部人开始用 5G 了，可能、哦、这些、有 更好的这个、什么了啊，阿斯达呢，因为 Cellcom 呢 就跟 DG 一起了啦啊，说阿斯达他自己有自己的这个、什么了、啊、这个电讯的生意了啊，电讯的生意吧，阿斯达通常大部分在外国了，三大币也是啦，但他 5G、哦、真的成熟了，他应该是可以了，有机会啊，三大币 property啊，当五 G 在这个亚洲这边成熟了啊，啊 现在什么都是中国先了啊，中国先。啊 ，Sun Foundation 啊 ，Sun Property 是在一个低点哦，哦 ，OK，Sun Property 是在一个低点哦，这个你要小心看哦 ，OK， 这个有啊83线啊，它的目标啊，说这个啊，你看啊，它是跌了很久啊。跌了很久很久很久啊，它现在在一个低点啊，这个你小心看啊 ，OK， 这个你也是留意看，它如果它能回去啊，它能反弹的，这个是有机会了啊，这个是有机会长期啊，长期5288啊，它是在一个低点啊 ，OK， 它自动盈利来看也是看到它是一个低点啊，这个秘密价值投资啊 ，OK， Dialog 我也讲了很多次了啊 ，Dialog 嗯。长期短期呢你就玩这个头啊，这个啊这个目标啊到哪里啊，啊这个突破啊，这个突破啊，这个模式突破 ,OK, 模式突破到这个第一个目标，现在它再回调突破
但是它动力不大啊。这个呢，你看啊，它做了一个起势，它突破。包括如果你进了呢，它现在可能它可能跌下来，因为那个油价不好，然后大局也不好。我们看了星期六啊，纽自动盈利不用紧，你看自动盈利啊，你的这个突破不成功啊，它出卖 call 卖的给你了，卖的讯号啊，说你逃，就算你失败，你也是亏一点点不了了啊。连如果你成功啊，我们成功这次反弹，我们的目标就到这边，你亏一亏一点点，成功你可以到这边啊，都没有100%成功啦。你看了啊，所以你要知道 market 什么时候可以玩大，什么时候不可以玩大。我们自动盈利这个课程里面有跟你讲啊，有分析啊，也有分享啊，分享 OK， 什么时候可以玩大，什么时候玩咖啡，钱就全部东西你要知道，不是全是什么时间都可以丢个，都可以去扎那个 market 去塞浪啊，塞浪有塞浪的时间啊，知道啊 ？OK， 三维 construction， 三维 construction 我讲了很多次啦，叫你留意看啊，这个很多了啊，我也不要再重复，我讲了很多次了啊，这个三角形低级的嘛，讲了这个啊，55263这个三角形啊，突破了啊，然后这么多白括在上面，你就知道了啊，这样的目标，至少1.94这些也能到了，我觉得它可以分分就可以超过了啊。KPJ 看到一个了 KPJ 太高了了，它已经突破大目标了，这个吃了啊，这个这样子，虽然有 1.5 的目标了吧，对我来讲它已经冲到这样高，我不玩，我这边双底开始啊，拉我就可以，或者 1.0 啊，现在太高了啊，太高了。OK， 虽然它还可以去吧，我有点对我来讲太高了。OK， 我们讲了22个，本来20个再加这个 HBG 应该是21个了啊。说为什么要放21个啊 ？Because 21嘛，对嘛，21点嘛，Blackjack 嘛，对嘛 ，OK， 说这个5878 ，OK， 今天我们讲这样多先啦 ，OK， 我们明天再谈 ，OK， 谢谢大家支持，给大家发，如果是从港埠回来，小心驾车，拜拜。